誰求誰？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，天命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？局亦一樣人定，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以為要始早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來營造。下一世便理誰要乾早，便要到天命最高。落力為你好，得不到分數，你決定要跟他日後同步，他不懂愛惜你，我樂意做。